记者陈云桃园报道，桃园市国立阳明高中简国阳家境清苦，仅靠多病的祖母，罹癌的母亲打零工为生，也曾因积欠房租差点流落街头。读完高一时决定休学打工帮忙分担家计，这一年的经历却让他体认到，像我这种家庭没有专业永远无法翻转。因为心境的转变，复学后成绩从中后段飙到全班第一名，也透过台湾大学希望入学管道录取物理治疗系。简国阳表示，由于祖父嗜赌将家产挥霍殆尽，而长期酗酒，父亲目前生活无法自理，其中一个妹妹又离有癫痫，长期积劳成疾的母亲又要负担家计，又要照顾家人，因此他高一决定休学外出工作帮忙分担。工作真的比读书累太多了。休学那一年，国阳曾到加油站、手机包膜店、百货公司专柜工作，让他体会到没有专业很难在社会上立足，以及母亲过去的辛劳。因此复学后改变学习态度，如今成功达到目标。他说，未来一定要努力找到好工作，让一家人一起变好。